之前呢，我们已经学到了电脑像是一座城池，然后电脑的输入跟它对输出的将这个输出表现出来，都是透过周边设备。那在前一堂课呢，我们讲了周边设备最常见的就是键盘、滑鼠跟荧幕。那这是一个最，就是譬如说荧幕来说是一个最标准的输出啊，它虽然配上了喇叭的话可以有声音有动画，但是我们在科幻电影里面其实看到了更丰富的输出啊，如果用细胶做成一个人形的样子，你要这个机器人对你说话，用声音说出来啊，甚至于对你笑，这都是可能的事情。所以透过适当的输入跟输出的周边设备，一个计算机真的可以表现得像有生命一样，这是可能的。好，但是呢，所有周边设备都被隔在电脑的围墙之外，这个城池的围墙之外，他们只能够送资料或者到这个传达室，或者从传达室拿资料出来做适当的表现。那这个城池里面呢，我们想象有一个内务总管，这个内务总管的学名叫作业系统。那么先拟人化的想象，他是一个人好了。这个人呢，在帮这个电脑里面的最主要的那个核心的处理中心，也就是一个真正工作的，也是用拟人化来说，一个真正做事的人。这个真正做事的人在电脑的城池里面的一个宝塔里面。那这个真正做事的人呢，我们叫他 CPU， 这个中央处理器啊 ，Central Processing Unit。那么作业系统可以想象他在外面做一些就是像总管一样的事情，他来决定什么时间要请这个 CPU 做什么事情啊，或者是拿什么样的资料给 CPU， 而 CPU 拿出来的资料他又要决定是用声音的方式输出呢，还是用影像的方式输出呢，或者如果有个机器人的周边设备在外面的话，是不是叫他笑嘞，还是叫他哭嘞。好，这整个大致上的结构呢，像这个样子。我们先用拟人化来了解。那么这个 CPU 呢，它是一个动作非常非常快，而且非常确实的这么一个角色。那它没有视觉，没有听觉，它你只能想象这个 CPU 应该是只有一种感觉，就是触觉。这个触觉只能够根据这个电子元件知道这个知道。这个记忆体里面的状态呢，是有电还是没有电的。那我们想象它是有触觉的话，就是它可以摸得出来每一个位置啊，是每一个存放资料的位置是凹的还是凸的。那我们人要来理解它或者来研究它的时候啊，我们就要为这个凹或凸的状态呢写一个符号。那对我们来说最简单的符号就是二进制数目字的那两个符号，就是零或者是一。那我们今天呢主要是介绍这个零或一的这个，我们等于说第一次的进到计算机的里面阐述这个有关零或一的事情，而且我们也从字就是文字开始来讲这个作为第一个例子来讲计算机怎么样用零或一来表达在荧幕上显示出来我们看得懂的文字的。我们曾经说在计算机里面万般皆是数，所以所有我们在计算机里面能的，应该说计算机的外面能够看到它所有的表现，不管是文字、数字还是声音还是影像，其实在计算机里面全都是数。那我们从今天的这一个课开始呢，是要慢慢的阐述如何从数改变成我们看到它呈现的资料形态的。